大家好，我是阿兰。今天我们去探索一个山洞水源了，看一下这个大湖泊，将近应该是100亩起步了。然后靠的是这个山洞水源水流出来，然后现在水已经山洞里面已经没流了，然后水现在这个地方啊，要不了多久就干了。然后山洞就在这里，我们就进去看一看里面会不会有大的发现，走吧。看一下，就这个山洞啊，哇，这里有个巨大的钟乳石，非常漂亮啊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断了，我们进里面去看一看。水是从这里面冒出来，然后进入这个大湖泊的，看样子里面是非常的深啊，进去看一看。看一下这里面这些石墙都是应该是人工建的，然后里面看到黑乎乎的，进去望一望。现在进到山洞里面来还是有些恐怖的，看一下这边还有个铃铛，应该有人进来钓鱼了。看一下这里钓个铃铛，这里面是出水，应该非常多的鱼，当时应该有人进来钓鱼了。我们现在继续往里面走，钟乳石非常的大，看这些手天有一些不听话。哇，这些是什么东西啊，进这种山洞有水的山洞里面还是有些可怕。哇，地下全是捕兽罗，这边到这个水源了，我看一下乌云舞这个钟乳石够大了，然后水源就在这边。哦哟，这边上面到处是这个钓鱼的这个树枝支架，水在这边了，看一下上面钟乳石非常大。我们现在走上来看一下这边的全面，山洞里面水源的尽头应该在 这个地方，还有水还下去，水是从这里冒出来然后进入水库的。呜呜，这个钟乳石这个得几百上万年了吧。我看一下下面这边，不知道有没有看到鱼啊。没发现鱼，这边水就浅了，难道没有通地下河吗？哦，那里面有个口口通地下河，当时水还高一点，可能很多人来钓鱼。哦呦，这边有一个洞口，黑乎乎的，看一下这个口口下去，这里就是通往地下的。哇，这个地方洞口冒水起来非常的大，应该鱼应该全是从这个地方冒起来。不过现在水小了，应该鱼会跟着下去了，鱼没有缺氧，缺氧的话今天进来就发大财了。像这种地方的鱼它缺氧也不久，就一天两天，看你的运气，你运气一进来刚好它缺氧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捞它了，那边水就浅了。当时水到下面这里的时候，不知道有钓友进来钓鱼，也不知道钓了多少鱼啊！这种地方肯定非常的长鱼，但是现在水下去了，鱼也没有看到缺氧，鱼肯定是跟着通往这些啊。然后这些地方啊，也不知道有多少米深，是不可斗量的，因为这种地方通地下下去几百上千米都不一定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出去了，在这里面还是有些害怕。
看一下这个口口的出水量有多大。哇，这里面也不知道冒出来多少鱼，应该成千上万的到下面这个湖泊去。然后今天没带鱼竿过来，带鱼竿的话在那个地方试钓一下，估计会有收获啊，出山了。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